我们大概几个细节，大概再把它弄得更好。可能大家同学问到，第一个问题是那个我们的这一段程式哈，这一行程式呢，它太长了。那特别注意哦，你的可能第一个习惯，你想说，哎，那老师我可不可以直接干脆让它换行？那如果你的习惯可能直接 enter 啦，不过你会发现你只要 enter 哦，它就会告诉你说啊，不行哎，你这样错误。它因为你 enter 它两一行就变两行，就分开来了。所以呢，如果说将来你打的程式太长了，你希望两行，它可以上面那一行跟下面那一行可以接在一起的话，它有一个规则，什么规则呢？请你找到哈，这边里面一定会很多 end 嘛，请你找到你要换行的附近有没有 end， 有 end 的话呢，请你找到 end 的后面这个空白，后面空白的部分哦，找到后面空白的后面哦，再加一个底线，去个加上。那个什么零的右边那个嘛齁、哦、有没有加一个这个哦，特别注意哦，请你在对 underline 齁、哦、你就在这个 end 的后面哦，我习惯是加在 end 的后面这边加一个 underline 之后齁、哦、再把它 enter， 这样子的话齁、哦、它就会视为上面这一行跟下面这一行是同一行嘛， OK， 差别就是个 underline 齁、哦、OK 齁、哦、underline 的位置齁、哦、通常我会放在 end 符号and 空白的右边那里，这样 OK 了哈。所以以后你放对地方，比如说你希望这边再换行的话，你可以找到 and 右边的空白，再加一个 underline，enter， 哎，你会发现哦，它现在哈虽然是三行，可是呢，在这里它把它视为同一行，关键就是 underline 哦。OK， 你 underline 你要记得要加对地方啊，如果加对地方，程式就 OK 了。但是加错地方哦，那就完蛋了哦。你所以不要红色的字就好了。OK， 规则一，哦，那规则二的话哦，其实可能同学说，老师那以后还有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我们现在是103 ，Ctrl 向下哦。那问题来，如果说我今天呢，我现在的资料怎么样？可能会103列嘛，那可能我又增加了几列哦，可能又往下。比如说我101、102哦 ，OK， 105列了，那有可能又再往下增加。好、哦，假如这两列哈、哦，我因为用拖拉的哈、哦，这样两列，那也就是说呢，资料它就不会是在103，但是如果你现在怎么样，你按下门号这个按钮好了，它会怎么样呢 ？For i 等于4到103，哎，103，它会到哪里呢？到这里就停下来了。那停下来就有个问题了，哎，那以后我增加资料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岂不是要做一件事情吗？到 VBA 里面怎么样 ？For i 等于现在多少？107，哎，107，哦，所以那如果又增加呢？那再继续改嘛，哦，当然一定不是这样了，不合理。所以呢，我们会需要什么？我们会需要自动告诉我说这个。的数字应该是多少 ？OK， 好，所以我们会需要多学一个，就是自动告诉我，我目前这个范围的最下面一列，它的位置是在哪里的这种叙述方法。哎，如果再加上去的话，哎，那这样就很完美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以后反正我就跑到那边停下来，它就自己会有增有减，自己侦测，自己追踪，哈。那所以呢，这边的话可能要多学一个，而且这个蛮重要的，不是说蛮重要，是非常重要。为什么？因为以后你任何工作里面一定都会有个范围，试算表一定有个范围，然后那个范围你要知道最下面你停到那边就好了嘛，哦，你就不用每次看说一定要103，那你要怎么追踪哦？其实这个概念呢，有点像是我的游标放在哪里呢？放在 A4 储存格。然后呢，我做一件事情，它会刚好停在这个范围的最下面一列。各位知道 Ctrl 向下吧？ Ctrl 就按住有没有？不用 Shift 是选取， Ctrl Shift 向下是这个范围整个选起来。那如果你只是希望这个移到这个范围的最下面，就 Ctrl 向下。哎，你会发现 Ctrl 向下有没有？它会自动帮你移到。这个范围的最下面 ，Ctrl 向上是这个范围的最上面 ，Ctrl 向右有没有啊？如果你加上那个 Shift 键是选取了 ，Shift 是多一个选取动作
所以你向下它就向下选取哈、哦、，Ctrl 向上，下左右。那因为还在 Excel 试算表里面，它一定是一个范围，所以你这样移动的话，哎，你就可以知道它到底会停在哪里。那利用类似的概念的话哈、哦，我们可以多学一段程式哦，不过这个可能也要用程式的方式表达哈、哦。那刚刚的讯息是，我要先把游标先停在 A4 储存格，那 A4 储存格呢，在 VBA 里面你可能要多学一个物件，叫做 range。这个 range 各位应该不陌生吧？哈，上个礼拜录制具体的时候，有没有录到 range 对不对？哈，那 range 除了说可以指某一个储存格，也可以指的是一个范围。所以 range 顾名思义啦，反正它是一个范围，也可以是一个储存格。那我们现在是用一个储存格，所以前括弧，那它里面一定是告诉它哪一个位置的字串，所以一定是 A4 字串的话，一定是前后一定要双引号哦。OK， 好，那意思就是说，我现在哈、哦、游标放在那个 A4 储存格上面，然后你先点一下，点一下之后有点像哈、哦，我们要知道它的边界，所以打一个一，点一。一这边会出现一个 end 有没有 end 顾名思义嘛，就是它的边界有没有哪一个方向，这个 range 的哪一个边界，那你把它点两下之后、哦、再加一个前括弧，哎，特别注意哦，我是蛮建议你要用那个、哦、前括弧，然后呢用上下左右去选取，这个时候他问你说 end、哦、有点像 control 向上下左右，所以你会发现、哦、这边有个 xl down 有没有，那、啊、这边记得是 XL 不是 XE 哦， XL 是 Excel 的缩写哈、哦、down 的话是向下，所以呢请你选择 XL down、哦、把它点两下好了，然后刮弧，意思就是说呢，哎，你帮我、哦、从 A4 Ctrl 向下， Ctrl 向下它不是移动吗，那移动之后的话呢再点一下，那我需要什么，哎，我需要你再模拟一下这个，当然它没有真的做啊，你帮我把模拟的结果它停在哪一列的结果告诉我就好了，所以你点下去后面那个意思是说，你模拟一下之后、啊、它会往下追踪，追踪到的那一列告诉我就可以，所以点下去、啊、它会有一个属性叫 row R-O-W 这样就可以了哦。OK， 所以呢它会把模拟追踪到那一列的结果啊就丢还给你，所以现在是 107， 它会刚好把107的这个结果怎么样追踪到之后呢，哎，就帮你丢到这边来了，所以呢你会发现哦，这里面放的数字哦就会刚好是107，那如果你资料增加108 109它也会跟着增加，应该可以理解这个道理吧，啊，就这一行而已，而且是放在这个位置啦。 OK 齁、哦啊、这一行非常重要，为什么，因为以后呢只要我们是 Excel 试算表一定会有个范围，那我一定会想要知道它最下面的列是在哪一列，那甚至是最右边一栏是哪一栏也可以啦、哦、只是说你要把什么 X end 后面 XL down 改成 XL 好像有个 to right 有没有，它有上下左右方向改一下就可以了、哦、OK， 那这里的话呢如果改完之后我们来试一下、哦、啊，当然清楚 也一样，所以把它复制一下，复制之后的话呢把那个向下追踪这边、哦、把它再改成清除，那我们试一下、哦、刚刚103就停下来、哦、我们现在清除看看，你会发现呢它清除完之后我们再来输出之后、哦、你会发现哦下面的资料、哦、刚刚到103就停下来，现在的话呢它就会一直往下没有问题、哦、那清除的话刚刚也是到103，现在会103就停下来了，看一下，哎，你会发现没有，它会刚刚好。那另外哈、哦，你可以增加，也可以减少。比如说呢，我又把这两列选起来，向下多两列好了，它又到109。那当然啦，如果你增加，它一样会自动追踪。所以向下的话呢，哎，又刚好到这里，所以它会自动怎样？自动去帮你找到那个最下面一列。那怎么找到？我刚刚讲过，游标放在 A4 上面。Ctrl 向下有没有，哎 ,109, 它会把109这个列的讯息丢到刚刚我们写的那一行程式里面，那就会得到109、哦、那当然也是如果你把资料删掉，我们刚刚是增加，如果你减少的话 ,OK, 其实删除
资料哦再清楚哦，其实也 OK 了哈、哦、啊，再增加门号，你看不管是增加或减少，下面呢它就会刚好侦测到最下面一列啊，这个蛮重要的，因为以后如果你知道这个方法的话，反正要跑个回圈，到哪里停下来就好了。OK， 所以那一行哦看起来没什么哦，不过哦我建议这个一定要自己打打，刚才讲打熟练哦，那个逻辑记一下就好了。我做一次，再做一次也够看，记得、哦、range A 4，我的习惯是点下去打一个一，它会出现 end， 我用选的，选完之后呢，我把它点两下，然后前刮弧打一下，你会发现有上下左右，但是它会挡到了。不过你不用管它，反正你按上下左右用选的，那我选什么？选 XL down。这个地方尽量用选的哈，不要用自己打，因为这些同学自己打错，一看好像没错，因为他打什么 X 一耶，一二三四的一，那我看半天，哎，好像都一模一样，对，我也奇怪了，后来发现哦，原来 L 跟一太像了哈，后来把它改一下，发现哎，所以后来建议啦，干脆你用选的，选的绝对不会错。因为这个清单是 Excel 给你的，给你的话呢，那是绝对是存在的哈、哦。所以点两下后刮弧，那 Ctrl 向下之后呢，告诉我它的列，所以点 row， 它就会把这个 row 哈、哦、返还回来。OK， 所以它把那个最下面的列呢，就直接丢那个数字列的数字告诉你啊、哦。如果107，那这边会就是107了哦，所以直接执行，哎，这样就 OK 了。那这一行在讲义里面也有了，所以你们可以参考那个讲义里面那个，哎，我看一下，我能不能把这一行加进来？讲义里面好像，哎，这一行好像没有加进来，所以这个请各位哈，可能要自己再把那个刚刚我打的这一行哦，可能要自己再手就是抄一下哈，也许就把103这边再加一下哈，加一下我刚刚打的这个 range 哈。A4 啊，记得前后都要加双引号啊，因为这一行太重要了、啊、因为如果不知道这个方法的话、啊、以后蛮多地方、啊、你可能都要自己改程式，如果自己改程式不合理啦、啊、所以就是把这一行加上去那就 OK 了，它会自动帮你追踪到你的最下面一列会在哪一列、啊、那这个什么时候会用到，像比如说之前有，我们后面应该有个练习，就是自动抓网络资料。那网络资料可能有100个 page， 我希望它能够第一个 page 放这边，第二个 page 放它的下面。那我可以追踪到它这个的最下面加一，继续再放，再向下追踪，再加一，它就继续，就100个 page 放同一个工作表，就一个一个一个的自动帮你全部放完。啊，如果你要100个 page 全部抓下来，就跑个回圈。再向下追踪，向下追踪，然后呢就可以不费吹灰之力的、哦、可以把网络上的资料就全部通通帮你放到你的 Excel、啊、不然以前你可能就什么复制贴上复制贴上、哦、那你可能要每天都要复制100次，但是如果你会回圈加上向下追踪，那你就不用了啦，就是按下去自动就跑完了、哦啊、你只需要什么再把后面的东西做后续处理就好了、哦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、哦、就这一行、哦、OK， 那待会再来看那个有关制定函数部分、哦、所以请各位把刚刚主要的重点就是一、记得、哦、那个同一行要换行、哦、你不能随便 enter、哦、你一定要在 end 的空白后面加 underline， 第二个是那个向下自动追踪、哦、就两个东西、哦、请各位多练习、哦、以后都会用到OK， 所以以后如果用到的话呢